刚洗头查我的手机时，这工藤新是谁啊？这是咱家楼下保洁，68岁了，离婚带4个孩子。那也不能说，那你就删呗。这完美妮又是谁啊？你们怎么俩天天聊天啊？那是我妈。你妈不叫王富贵吗？那是网名王美丽。你要不信，你挂个语音，你问问。谢谢。你一下子买菜去了，没拿手机。没事，叔，我就想你们了。没事，我挂了，我拜拜。大连，你的想念就一秒啊！我再看看你相册。看呗，反正啥也没有。啥挺干净啊！我再看看你通讯录。一共就那几个人。这3W点。哎，别啥都看啊。这3W点是什么？跟你没关系啊。不是，这是我存的素材。素材？对，素材。走，回屋给我看看是什么素材。哎，不，哎。